必须要知道的 PS 知识。连续取样，连续取样什么意思啊？第一个，这个我们选择前景色为白色啊，白色看起来明显为白色，白色在这个画面上啊进行替换啊，替换了红色，白色把红色替换掉了，这就是一个替换的过程。之后我们要明白一点啊，一定要明白一点，这个替换取样啊，前景色是替换的颜色，之后在这个画笔的这个中间有一个十字啊，有一个十字点，这个叫取样点，取样点啊要分明白，取样点就是取出啊被替换的颜色。当我们在红色区域啊点击的时候，这个范围就被白色替换掉了啊，这个叫连续取样。连续取样的意思就是你鼠标移动啊，当你在这个点上啊，点下鼠标左键的时候，你取到的这个十字符号啊，下面的是紫色啊，是紫色。你移动鼠标的时候，这个十字符号它在一直的拾取颜色啊，一直的拾取颜色。当到红色的时候，到这个暗红色的时候，它拾取了暗红色啊，暗红色就被取代了啊，就被白色取代了。拾取到这个绿色的时候啊，绿色颜色也被白色取代了，这就是连续取样的意思。之后说第二个是取样一次啊，取样一次，它就和连续相反。当你按下鼠标看中间这个十字符号下面的是绿色啊，我们点下鼠标，我们就拾取了绿色。之后呢，你移动鼠标的时候啊，移动到紫色区域的时候，它不会被覆盖，紫色区域不会被白色所替换掉啊，因为我们第一次取样的是绿色，我们取样的是绿色，明白了吧？之后只有到达绿色的区域啊，才会被覆盖。啊，这就是取样一次啊，这就是这两个区别。之后这个也很好说啊，这个就是替换背景颜色。我们取代一个紫色啊，第一点就能看出来了啊，只会替换紫色，看到了吧？如果是黑色的话是不会有任何效果的，这就是背景色啊。